什么时候踩指压板掉秤更快？早起空腹的时候。如果说你有胳膊粗、大肚腩、大象腿，咱们膝盖不舒服又不能去做剧烈运动，那么这个指压板就非常适合你了。这个呢是我学员坚持打卡指压板1个月的样子，它其实呢就是一个升级的脚底按摩垫。咱们踩上去以后它不仅能打开我们脚底非常多的小开关，而且新手练起来也不会太困难。这个指压板呢是泥压力的，不伤膝盖。每天呢我们踩个30分钟就可以了。坚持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你的肚子平了，姨妈也正常了。晚上咱们去睡觉也不用去数星星数月亮了。如果说你有胳膊粗、大肚腩、大象腿，咱们膝盖不舒服你都可以来练它。它是 TPE 的环保材料，无毒无味的，咱们在家在室外都可以去用。新手一开始选呢，建议大家选择这种大尺寸的，这种我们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练起来的话都比较方便。刚开始踩指压板一定要垫张毛巾去踩。刚开始我们坚持个10分钟就可以了，循序渐进的你加到30分钟，相信我，坚持一段时间你会来感谢我的。